怎么吃饭路小带官青岛上海，蘑菇户开的一本戏不离一派当红，上海滩上向家喻户晓。观众心目当中小带官唱得好，做得好，创作俱佳，样样好。张春梅心里想，这一是高兴，一是好。高兴的少，生意好，钞票紧张；好的少，带官唱得实干好。上海滩老乡中老板，东南京王觉儿讨论路小带官挖得起，哪办法？所以一定要想个办法，要拿这颗洋的是种了自家天生里向，要财神菩萨请到房间里向。那么那个辰光，我也那行是那行。但是口腹机微，今朝是8月8号，还就是讲小带官离开之人不到上海已经100日天了。但是有个人让下头看戏，今朝看个戏，因为小带官今朝搞以应时哈戏，这个戏叫《上午本月》。从前辰光，戏馆里向每逢节日节日不要搞戏的，都样子搞以白露寿。请个出去，牛郎织女恰恰相会，8月半、上午本月等等。那么今朝这里2出戏的来，所以看门。但是下头今朝有个人看戏，不是不认出小带官的新老人徐家伟。学堂里向毕业下来到上海来投考大学，叫救生日。读啥个书呢？读个专科，以为想将来要毕业下来，这么个编辑，这么个大演。那么你带官唱戏，我们小小剧本，当然夫唱妇随。比如徐家伟一到上海，足够上2样。为啥大你们我不要办手续等等事体，忙得不亦乐乎。今朝事体我比大概大可惜，不敢说带官的。为什么？因为报纸上向日日有那小带官文章，你离开的3个多个月，你说已经本事好的这个样子啊！我不大相信，叫分明不是机密啊！我们去看一看，我们谁能够晓得那当中的情况？那么今朝等了给了帽子撇手那咕噜里向，看戏一看看下来嘛，还是比从前还是不少，但是不像报纸上向讲得这个好。这个里向有道理呀，但是你也不想。可惜等到山上观众摆了，徐家伟从戏馆给他一路往向走进来，走到后台，这个辰光后台有2个人。张春梅个我上次看了后台的，一个洋兵，一个大兵，这个2个小流氓。但是以前一个吃点心，一个去外头溜一溜，空档徐家伟摆进来嘛，梅干菜、口尖菜。一口口见徐家伟带官的新老人物，眼睛提高喉咙喊：“阿家，阿家，家伟姑姑来了！”小带官日上下来5百事体，拿着一本书让他看，看啥个书呢？你倒是看《红楼梦》。还是小带官说这个心事啊，说的。在现在讲起来嘛，从小学上年级这样的程度，《红楼梦》里为啥看了？现在你都不会一听家伟来着，家伟就是徐家伟哇，水里向个书上都推的，徐家伟3个字，该着你都进去嘛，关着你都不出来这个，年年摇摇朗朗想，总算来到上海来着，当当当当当，人奔到外头一看，真的来着，看你身浪向新的学生上，新起个头，家浪向新的篮球啊，家伟，陈梦，你来着？我来看你。你几时到上海噶？我来了几天了。啊，请里向坐吧。好吧。2高头到里向，搿只西瓜鸡卵啥500万靠实给。医生浪向坐一些，拿2只饭盒子，牙子一眼朗开书台上一放。家伟，哎，天蛮热的，是吃点朗开书吧。谢谢。你今朝不该得来，哪不告诉我一声家？我来看戏。哦，你来看戏的？对。我戏里面看过噻。看过了。你看我做的啊哈，比从前好的。上海话难讲。你要问我做的啊哈，我要得你提意见，我是你不灵。你西台老乡有种么子，我要是那个师傅从来分干过呢。你哪得知上海来有各种举动出来？
实在小单位年纪轻小姑娘不懂了。马龙风沙，这个在张春万干里个么子，14岁姑娘不懂得上海滩浪向，少个是哈，少个是发，叫泥有父子。但今在徐家湾，因为看戏下来，这个人那个是法令么子，要想得里搞法令，就看见你一面孔，问我啊哈，手也叫我讲你俩上海。那么我是我们当那2个人自家人。今后起我们来上海读书，机会上了又多了，可以得来讲的。那么今朝初次碰头，何必大煞风景，不要讲那法令呢？好，好啊，我唱得好噶，跟来说不够太好在。是好的。不过，小单位对你看看，我一到上海就小心不得。我小本那个心从来不违心的。你为啥不小心跟我讲？我里想师傅呢哈，我要不出阿哈了海，我妹子阿狗，我日日要让人想自家的想法啊。我相信心比较讨厌，因为实事有害。你现在讲起来是个大学生子，你应该小心跟我呀。嘉伟，什么？我到是上海3个多日子。对。我想把那个心，你那违心啊不个？哈。我不晓得那个心，你不违心。今朝我不会分责怪你，但是你责怪我没。里向有话要紧，让我问问清楚哦。你写信给我。我晓得那个，我晓得那是13封章。你晓得我13封，我不晓得你17封的嘞。2个人30封信不记得的。哦，你信写给我。还是自己去寄的，还是叫人家寄的？给到老板规矩没头，是到外头发出去的。因为上海滩浪向华人比较多，所以这个寄信谁家里个学生子寄的呀？那么懂的，这信该不人家寄的，啊，可以讲我寄得来个信不人家不该不理压脱子，里头拿不上。那么看上去，我们当那2个人30封信当中有一个人叫宋仲周拿压脱子的信，所以就大家拿不上。那么你也责怪我，我责怪啥人？那么我们今朝不必得来讲，很多往事我们当那2人几十年的，各种信收到的不收到啊一样。好的，今天我们2个人已经见面了，有话可以当面说啊。对个。可是我告诉你乡下的情况啊，下午头我要不吃阿哈哇。陈翁。比送啊风，我西双啊眉，我是反反能激动把皮开。那么分是黑，我是思念花兄喂，你家中弟兄姊妹都哈，不服他心人都是一平安。我吃一番，好送我弟弟们归故里。他们的小狗伴今日不分开，为这为他们一狗不两斤半，再不能风里雨里去手地。那地带之中把消息送，是你带回一具生命在上海滩，和家人为你拍手下去。今日里中秋
乃么是手我有小小礼物请相送。今天是你的生日，我要想送你一样东西啊！送我啥么子？要请你带回猜一猜。送不个么子，还叫我猜一猜啊！哎呀，我哪猜得着家？你不讲起我3年，我来再忘记他这个。现在我想我屋里向哭出声，养出到现在从来不做生意的，但还是来起来我生意，要送样么子给我，啥么子家？今朝么帮我补，要么送上个饼帮我吃吃，叔叔也不为过。家伟，送啥个么子我猜不出来。但是上海商业都忘记他。本来那个名字叫谢春凤，因为那是帮我办生意，所以我们要求那个师傅当然第一名是艺名叫小单官，叫单官相票，还是那是帮我办生意。今朝你问我送样啥么子猜不出，那么我们来弄不来口。到身边拿出一张红纸板，这张红纸板说不里，你看看这什么东西？其实拿过来一张红纸板，现在快拿张红纸板都来打开来，对上头一望，一张金刚指环。哦，王金杰，一只西瓜，这只西瓜说得啦，一想不里想出来着，好像师傅拿出来把我口气过关。那么今朝你到来做啥家？家伟，这只嘎子啥个意思？拿只嘎子送信。那里红纸头把里向拿过来，不带着自家手上一拿单官的手偷过来，起个只手拿个只高子在你肩头上向抬上去。啊！我爸爸说，今天是我们2个人心愿已经实现了。这个嘛，你总懂了吧？不里个啥我一讲是，真的比吃没当外的。屋里多少口啊？2高头一袋。送些青梅竹马头起来的，各种口碑，虽是炒蛋杯的，对多半都在口得来，出去尝试，一张小树摇出去，摇到后头脚面绑正去尝试。有个地方5不带的，楼梯唱唱；有一个地方楼梯都不唱去，落到唱不到食堂里去唱。我现在光一斤打那一袋。没有俺往口碑里向抖起来的，白龙他们不在，来吹吹手，所以那对这个的都辈是非常熟悉。我当在2个人的故事比比心善。师傅讲，将来你都可以成功一代，我有样么子要送给你，作为订婚的礼品。阿位算是个只高子吧，现在打了水子的浪们，带了这个高子了浪口。现在怪眼里要出来着呀！几只万金刚子，历代相女来。
里要出来子，心里想也是个激动，也是个伤心，也是个高兴，各个味道叫难话难免。对了，只给这高子老两口，乃么送给我一只高子作为订婚的礼品，我还要送样么子不来，我送双，我身浪向一不钞票，二不礼品，要用同弟们张春来去拿张浪向看，那么这个嘛，上得去麻烦子。我到你两人拍一张照片吧，拍这个照片多印几张，记得向我去，让我要阿个妹子师傅，谁可以看到我到你两个人总是口出头在，与今朝这个一年。家位，陈某，小姐师傅在，没有关系。我晓得关于今朝这个一年，再看师傅看到对我栽培，我把没啥么子送给你，没有关系。我看这个吧。你在这浪向据点中，我到你一来去拍一张照片，记得向我去那可啊哈。拍一张照片，记得向我去，这个叫求之不得。啥人敢去拍呢？我上海福州是个样，哪家照相呢？啊，照相馆我不大熟悉。给他过去有一条路，叫关水路。关水路。关水路有个照相馆，叫谁是我照相馆？哦，拍出来个照片蛮好的。啊。谁是我，不会是哪个？拍出来是哪位啥人去拍呢？哦，好好好。那么明天上午什么时光？明天上午你9点钟。两个人刚刚一路子弯一弯的档口，不领着外头来人，少人张春万个学生子杨定的大兵，两个人一起走来。嘿，来看，晓不知道到后台来走。你哪位放你进来，我倒弄不懂。你别去顾虑呀，来看呀。这个小猴子这里好得了，金刚子送不里到了水头头上，还不要去说理。两高头讲个闲话，听得啦，眼睛都歪。两人头抽了一台。这个水头头歪歪不知啥么子。来看，小单过一位，个小猴子一位。我大兵我来着讲上海滩上个吃亏么才晓得个。我杨定啊，不会太白。谁是这个歪歪，我不晓得。不晓得么？你把烂地子把个张出来。去门里去。两高头笨蛋经理说。门推开了的噻，刚上事体不来听。后头来这个小猴子，他小单过也好得不得了，两高头对到头吹了一来，儿子送一只金刚尺不离。那两个人哪不管好在后台门？来不及过要摆出去就无线问他们里头啥人来这个啊是啦。那么现在我觉着这个两高头看上去苗头不对，这点二点，小单过危险个。哪能我的？这小猴子睡着的这个一位，小单过还一位。这个一位我不懂，老弟说你阿懂这个啥不是？小单乖歪，小猴子歪，还歪。这个你阿懂？这个哪能我不懂的？不懂哪能好叫张春来呢？侬搞嘞？这个难搞呢？这个稍等你讲。两个人大家歪了是不啦？好歪个。这个肯定是不啦？一个肯定是不啦？说说讲。这一眼是看弄不清爽，跑上面搞。我们哪能歪不懂呢？这个。你讲呢？这老师嘎分懂呀？治不了脉了。这个是听我不懂了。这个小猴子要想勾引小单乖，要努力，一扎勾牢着勾出去了，对吧？扎勾头这个门，对吧？也对个。搿人我们来去看去看吧。张春梅想小单乖被人家弄脱，太白得起啊！眼睛从经理室里向出来，让你走到该到后台，要想去心思分散，哎呀不对。小单乖唱戏的，我们开西瓜老板，我们哪去管理啊？走到街道么高处高眼，一根香烟挖出来么低腰，好像欧洲龙狗。单乖一看张春梅来时，快点办吧！街浪向不能多等，比规定一样，马上路人不能进来的。叔叔，这个对不起，你是我的师兄向我出来。哦，好呀，不要紧。哪里是要追着？是要追着。懂。徐家伟一看懂了，哈，张老板，不够当。贵姓啊？我姓徐，徐先生，辣啥地方发财啊？徐家伟想，本来到你讲一声，我不要读书，后来一想，可读书高不听不要紧，因为发财是做生意，我在念书，辣啥上花读书啦？那你听老子别问我啥上花？因为30封信不寄他，我不讲不来听，那种流氓啊！我投考几个学校，现在还没一定。现在还不一定。那么现在是到啥地方了？住在朋友家里。朋友屋里向，朋友是到啥上花了？
上海地方太小，今天住在此地，明天住在哪儿，可能没有一定来去啊！不搞不我不听啊！要想再搞下去嘛，谁叫我想个不搞的？陈某，我走了。那好，你快点追吧，我不送你。哎，不，我不来送。不是送我不来送。不，我不送。上次来想我要改人多运动。哎，我来送。来。哥们。这位。这位吧。再见。哥们镇定，啥个？这个啥个么子到现在很笼统呀？这科技里走着，啥个科？这个小伙子人不人肉木头科技个，是一个新郎人。新郎人一来，可是给他爹家飞着，可是我们长出来不要动南京，再不动南京，待会要起了。根本啥个？今朝夫都不让夫，长成为一项嘛。今朝待会3年，请你到我屋里向去吃酒去。嘴里向包的吃不得个来比赛，吃得了糊里糊涂。啥样么人还打手，打只手有办法子，打个电话去，打到屋里向关着金伯伯，预备眼煮菜。电话表关声一有，让伊背背下头铃嘟。金伯伯打电话铃起来，喂，啥的啊？你哪一个啊？咦，我问侬啊，你是哪一个啊？名字没得啊？哎呦喂，你这个人死人啊！那侬母谁没啥的啦？哟，我问侬叫啥名字啊？那侬是叫那瞌睡，侬晓得不啦？哦，是老板，啥事体啊？啥事体？跟侬讲，怎么样啊？今朝我要请个人到屋里向来吃夜宵。吃夜宵哪一个啊？小蛋龟。小蛋龟啊？哎，奶奶。请到哪里来啊？请到屋里向来。老板，奶奶，侬哪能想着请伊来吃夜宵啊？今朝别人生日。生日啊？哎。哦，侬请伊来啊？哎。夜里向啊？夜里向去过山上下来，到屋里向来吃夜宵啊。奶奶叫娘，我想想看啊。金伯伯不要想想看，张成伟哪个人良心能够好讲？还是请你到屋里来吃夜宵才是高的。我晓得你来动啥个脑筋？你打电话来问我不会答应。只要待会你一来个说话，哼，我看你也中了个计，上了个当，真的个臭太子。老板。哎，奶奶。哎呀，侬到现在蛮关心啊！哎，是啊，头保护带嘛。头保护带自个用他的钞票捞得住。哎，对个。不过侬想想看，夜里向请人家来吃饭不大好呀。啊，那不大好。做生意嘛要热理想的呀，是吧？他们不要谁讲屋里向做生意嘞，这个比侬讲嘞。不啊。因为我的西宁了。侬搞什么事搞？侬搞闲话不要到新个娘子，再搞我就让你吃耳光。老板不来这个，老实讲，侬夜里向来叫伊来不打便当啊？怎么讲啊？什么样啊？那侬白话侬不听啊？侬到底吃啥会吃耳光？都顶好了，电话里向打不上个。电话里打不打？你这多错客个呀！喂，我跟侬讲，侬准备还要准备，不准备还要准备，过多。有4块电话过头个这个。那不就白白接这个？哎呀，谁也得管，那随便哪不能来，根本来喊办。一动来劲，我不至于打一只电话去。告诉谁也得管，家里现在要理不要来。张成伟不是一个好人，我要多点应对不理听听。哪个电话送信不好拎起来？电话铃响，后台啥人听电话？杨丁听到电话。喂。啊，你是啥人啊？是东大西的，我杨丁啊。杨丁是吧？哎，杨丁。我是司母金宝宝。哦，司母奶奶叫老小蛋龟听电话啊。啊，不是叫老头子啊。奶奶，我不要叫小蛋龟啊。啊，不要老头子啊。杨丁啊，我关照侬识相的啊，侬不识相，我给这杨丁拔脱侬啊。不要拔脱，不要拔脱，侬等一下。杨丁一向师傅关在后台，小蛋龟随便啥人不能见面，不能通电话。今朝搿打电话，虽然师母打，还不能不理听。那么师母要拔脱我这杨丁哪办？两面噻，一面还是要带怪，一面给他提铃，嘟一声，张春万刘老经理是杨听见，张春万打，侬打电话听了。喂，侬是小蛋龟是吧？啊，我是金宝宝啊。喂，蛋龟啊。那侬小蛋龟现在昂不头了。哦，是老板是吧？我侬听起来。这哥们。侬打电话被啥的？不是个。啊？我有张春万晓得这话。哥哥小流氓石头戳开盖，金宝宝买我了，一动脑筋说句话子。老板啊，奶奶，那我想打电话问问单官口呀。
因为我呢是扬州人，扬州人，我烧出那个小菜呢是扬州口味。那么小单位呢也是绍兴人，他吃惯宁烧饭的是吧？这个小菜味道不好嘛，侬要挂下来。那么我想门口，夜里烧么来不及了，当地下去叫用广场牛肉送点来，侬看哪能？可以的，可以的。宁不放的小菜。好的。可以是吧？这个整点可能了啊。好。张春外地下等到过脱，心里想都惊讶吃啊！那个在地下想当本小单官的，幸亏都不让我现在听着，否则单官晓得这消息，今朝要里向随便拿李副委到我屋里向去。那么现在地下把我重重拉脱，单官不晓得消息。但是今朝单官手到我屋里向去请你吃，这可夜里是白打我手上向的。那么啥干？这个小猴子为他送上金刚之杯，小姑娘欢喜黄金，我还要送。打开抽屉拉开来嘛，里下头拿出来一只香烟锅头，香烟锅头里向啪，香烟锅头盖头气脱里向拿出来一条金链的嘛，一只金手皮。那送金刚子，我金链的金手皮比那贵重得多，把了手心当中等等分量。一两半半的，蛮开心。办一办，自家身边带的，别个送不离这个么子，还是不起作用。啥个？再拿瓶子拿出来，这只鸦片上头4个字叫阿弥鸦片，倒出来是讲10几粒，倒了玻璃台板上向，拿着瓶子盖头盖干净，拿得来把了玻璃台板上向你。弄个阿弥鸦片，你人工粉末子，搂一搂，搂了指头里向，掰一掰哈，有身边带的，哼，今朝小单官，老实讲，你跟我张春梅回到屋里向，我今朝搿把门偷了随便啥地方，等到你一吃下去，娘呢吃得糊里糊涂，等到糊里糊涂，那个人还是让我们手浪向，所以辰光张春梅一样样融合出小单官相当受骗，无为倾听。张春梅用尽心机，为这样个单官大事，今朝设下预警，把我把腰里向那3日。请来到我屋里向，请来吃酒，到来做手。但现在辰光，单官根治张春梅，为什么小单官叫性命难吃？那叔叔半夜请我去，那屋里把我送来份气息口。别个今朝腰子一眼眼子，但是你里向呢要窗隙也不空，那么带来屋里向去包放一小包。因为你再要不答应嘛，老板白米恐怕上海也500饭吃个呀，所以2个人手指3轮车10毛凳子啊，安抚而来。大概到龙道口停车付脱车的，张春梅请小单官进龙道，在自家门口3过来把门，开门啊！来了，请爸爸追过来，我说门得来一开，老板侬来了？来了，哈哈。哎呀，单官小姐来着，小单官来了，把单官来吧啊！一面请到里向，一面心里想了同来军。小单官，我到你不回来呀？你哪会得跟张春梅来着？这个人这样定就叫我来，你一年年都分哭出来。既然来着，那好办。金爸爸已经想好办法，你不来再好。你今朝跟张春梅一道来，这么大我也动来今朝。看了个张春梅，一盯那里，里动一动，我就要注意着。而且盯杀他里，你张春梅带动，我跟带动；你带西，我跟带西。叫魔王盯老师盯得你一年年都不生了。所以真的要同时要这块南京站，今在腰里像是个关键的一日。金爸爸老早办法一样样想哈。所以现在受了老师等，面孔笑眯眯，好像啥不其事，台浪向的小菜灯杯来这来准备下子。老板，单官说话啊，天是蛮热的。树跑出来。树啊，哎呀，吃啥个树？天蛮热，我们吃点冷开水来。吃点冷开水。来，吃。单官坐啊。
来，这位小姐不要客气，今朝子屋里向地方小啊。是个地方不小的啊，哪里想还不够呀？2点钟要嫁你嘞，所以早点吃好子呢。老板啊，我送一回肉去。我来送。哎，哪能侬送？我来送。我送啊。我送啊。我送啊。哎，侬送不来是要我送啊。那咋送可以个，这三个小鸡搞不完事啦。不单在今朝，海屋里向了分衣服三只。这样这么讲闲话，这么讲是要弄得老包腔的。好了，我们弄单贵小姐今朝生日，那么弄小菜哪能如意？小菜弄开，这来弄它。那这个小菜上女楼送得来的，一共是9只。9只。哎，你看，3只一盘，把3盘，3餐得9，我把它叠个4方，是吧？叠个4方啥去了？你看不是蛮好的吗？也不是屋里向死人这么懒，怎么总要叠个4方了？咱老早这个叠个4方，我不懂呀，我不晓得。我连商家没做过，西人嘛没洗过，是吧？我不懂调查嘞。哎，今朝帮我搬吃豆油鸭呗。是的，调过来了。来，老周。今朝我对外不骂嘴，吃子嘴呀，要嘴数个不头，叫嘴能我是啊。那么不骂嘴嘛，那还办法有啊。老板。刚刚我去买酒。我一想买酒嘛，我想侬欢喜吃白酒呀。我欢喜吃高粱。我买的高粱。哎呀，侬吃高粱，小单位吃不来呀。吃不来的。就是不一吃子喉咙坏脱了，哪能办呢？抄袭抄不动。那么我想买黄酒吧。绍兴人才会吃黄酒的。对的。就是买的来么，老板啊，侬吃起来不过瘾呀。不杀口的。干脆黄酒不酒都不买，我买个6包鲜酒水，正光5起司，吃到明朝天亮啊不要紧。错卡个样那想，别个店里忙，男人会恨啥子不恨的。我身边有把吃不得的东西那里，搿把么子帮了开市里向照样吃得了糊里糊涂的嘞。不要去大里多讲，好了，搿么这个吃吧。单官，来，是我来吃。老板，侬做上手，小单官侬做了下手啊！我金宝宝靠侬福今朝还有吃来，我做了当中2面才看得见。什么叫记得了？哪看得见啥去了？当个老头的么那个闲话。来，单官，哪能啦？想啊不想啊？来。小单官专门带现在说我来分开口看，为啥不开口？你觉得金宝宝今朝讲的闲话没计划？好像那个帮个张成呗，但是具体为啥你不懂？来在手指一些白不大哈，老板不还得罪的呀。所以最过来了不必手定，婶婶，今朝麻烦来着，不要紧啊，不要紧，自家人呀，我跟侬一样的呀，是吧？来，吃老板，吃吧啊！来，吃吧。今朝我也要吃来，我难得个老板来。侬吃啊！难得个经常吃个。哦，经常。来，这个小姐。小的回来，侬吃。便宜。现在呢啊，吃子喉咙好的，这个肉松啊，白豆才没骨头的。对个。老板，侬吃了这只鸡头硬啊？鸡头。还有一只鸡屁股呢。这个中山的后门后啊。金宝宝带张出来看看，哪个人到中山没有少个两样讲？搿只鸡屁股我对外不多特，叫公明私义。老板，人家是客人是吧？对的。好的么子嘛，不人家吃的呀，侬就讲究的嘞，是不是啊？好的。马马虎虎了啊。好的。哎呀，今朝里西亚不肯办，树了当中2面看得见，搿个里向的花样就馒头。他就是讲，都今儿次已经发觉我张春万今朝东少南京，你看了我个人，搿不是想杜金啊？你还当我张春万兜口，还是你狠，还是我凶？我身边有把么子，现在辰光拿出来了，想办法炒开的，炒一炒开，我就有办法了。对不对啊？吃白斩鸡，还要酱油啊，麻酱油，当我厨房间早午间去弄麻酱油啊，要酱油啊。我跟我一样，你想炒开个，我大里随时那样做水饺，搿么今朝我不会白开。老板，我晓得侬要做料，我老早准备好，那袋子抽屉里，来了，酱油来了，酱油麻油，苏醋，还有辣油，里向还有，不要弄出来了，有交关了，一颗里向的本子全部抓得来难想，搿准备工作做得来，携带充分的，
侬倒准备得蛮聪明。哎，我大人家出门看明来不应该的是吧？好的，好的。那么吃吧，吃吧。哦，吃啊！哎，吃。上次来想没办法嘛，只能吃。他一只鸡屁股鸡蛋子自家煮玻璃香，对不对啊？啊，牙齿不灵。当我流浪向梳妆台浪向个牙签去拿来啊！啊，去拿牙签啊，不要去拿了，那我袋袋里那30根够吧？30根牙齿啊，可铁脱的。哦是，哦哟，今朝讲着，心里向一起啪，给他手一打不打得来，一杯稀释蛋饭。哎呦，快点，这卡不到张老卡不袋子我都老早准备好了。哎，老板。好，样样准备好着，可是看上去今朝子，你要想吃个老乡、烤布老乡、同里南京家里办，离西亚不为办。上次没一想口，我第一讲出来个样子，白要叫来走，对不对啊？啊，男人蹲在外头晒动的阿苦呢。男人晒动的的确蛮辛苦。蛮辛苦的。不，侬老板跟人家两样哎。哪能两样的？侬是要翻过来翻过去。不是他们来讲，翻过来我专门翻门开的。告诉侬听，早浪出去到现在，江浪向皮要出来，脚长得一塌糊涂。当我流浪向上手和土瓦去拿得来。来讲个流浪去拿土瓦，我不会注意呀。老板，土瓦是吧？土瓦。哎呀，今朝不巧了，哪能不巧？天来得个好。我一看太阳刚阳嘛，这个土瓦大清爽啊。我把它撒在那树上，一个不当心落到弄堂里去了。把它洗来洗得去掉糖吃脱了。吃，没得了。谁也不要人那儿去，掉糖吃脱个，搞啥个这个闲话。那么哪能叫我家老乡已经皮啊长不下？这个能好吧？袋子我都有上套啊，皮啊脱掉套啊。我吃白的我吧，皮要去脱掉套了。好了。算了。啊，那么大家吃吧。吃吧。吃子早点饱了是吧？家去你来讨厌的。德金啊。哎。那么今朝米有吧？米有啊，上面总归弄点米呀。那么米哪呢？米我炒个炒米，炒好了还。阿拉包到抽屉里向。哎呀，侬拉等我了。包到袋袋里向。没得啊。那么包到啥地方呢？我那煤气灶上。那煤气灶上向。那么还要我去盛出来呢？不要，我来去盛好了。侬去啊？哎呀，那都弄浆个走啊！3年要吃点炒米，我们老早炒哈，就是分盛出来的。干嘛我们来去盛？盛成夸啥个呀？那么老板，我去盛啊。侬去盛。我一歇就出来了。好的。店官，侬说老师你不要动啊！老板，你也不要动啊！我马上就来，说我们希望给你去。你可以说动老不动，可总要动手个呀！哎呀，这个闲话里讲才叫一语双关。你现在走一走，长出来想机会不多。东南京的该着手预备想拿搿把吃不得个么子拿出来，但是小单官什么心里浪想，你拿出来放到你个杯子里向，你也肯吃的呢？你不肯吃的呀？长出来该着手袋袋浪向一绑那个金链条，一只金手皮，西送金链条，啪拿出来，笑嘻嘻个面孔。单官小姐，今朝是侬生日，叔叔晓得太爱了，一眼么子叫夫人惊讶来放下算了。一口手里向一根金链条，一只金手皮，拿出这一望，而是我这个小生意你要送不过这个贵重的礼品啊！我不下水，叫无功不垂落。再有，你都夫妻刚正讲个闲话，不废话。我今朝到该到来，为什么都不晓得噶？心里想得有点难过着。来个，美国再到爸爸的去，我不讲我非要来，我因为是没来晓得根子来的是的来个。现在再送不过这个样子，我实在不能落，哪里上水路呀？叔叔，我不好挪。哪能好挪呢？一眼眼小意思。我实在不能挪。不要客气。这样这样抬，长成那个水脚花大，外公生来么大里过了老头金浪子。小单官的人生不与世之妹妹叫立起来，最大该到客厅多的玉米落的一个金子门子一口，身浪向
这是印度人引火的棋盘，水浪向周高金刚指，头颈里向金里的金手皮，面目是地，自家也不认得自家夸嘴啊！看了这么眼睁睁，嘴巴扎得几张，要想讲啥个闲话，自家都不声吧。随时大家一些些个辰光，里向个金伯伯搿本炒米陈哈子，水里向拖着炒米追出来，追得该打，靠上口。一早叫要想跨进门槛，回本跨进去，对里向一口，哈！看到谁在怪头前里向打一根金利的，一只金手皮。看到张春梅来了，那个杯起着水，到那里去干了三米米。看到这个样子的金伯伯，水脚在冰冰，杯水浪这个老啊出来这个，这跟里边说的了。好像路大空气更怪，再细细的一想，哦，这根金里的是牛的哇！上次为现在弄个根金里的打得对对个头金里子，哼！那一了老全凭我法子，我就是吃个根金里的个口啊，口的是十两声，对鬼啊！你不要去上你个当啊！金伯伯看见真力量，眼够眼睛，想着自家，一句喊你。认为这根力量是真的，是比较名贵的。这根的铁力量有少个两样，到了那头颈里向随是一根铁力教授，将来哪个青春，哪个前途，谁也盲目特长。小德贵，你不能好的哇！张春梅听见声音，回过头来一看，只看见金伯伯眼那么尖，面孔老像鼻子颜色，一盆炒米当着地上像8分似的。张春梅啪回过头来，怎么样啊？哪能当枪啊？哪能当枪？为什么我们大汉今朝被人拿那个皮狠他？老板，这个力量是我
啊！老板，我和你家哪能打了一头精的呀？我晓得个。哎，侬是来犯老毛病嘞？是老毛病。这个是老办法是吧？什么老办法？哎，我懂了，一个图嘞。外保护。那么也是得了人的嘞，外保护喊出来了噻。小金啊，你哪能讲得顺利？外保护。哪能听我讲闲话啊？不要急。李表是侬啊。单官今朝是生日，我晓得的辰光太晚，要想去忙人肉店打烊，那么我想明朝去忙，那么别人家还容易今朝来，主要送点么子给人家。那么我想侬不婶婶，我们叔叔夫妻两个人各送点礼料，没有啥大不了。明朝上半日人肉店开门，我们早上出来去买一根粗的饭不了弄，粗一眼，像饭碗看着干粗细，侬看。那么哈两高头有点受来呀，这个是铁力的这玩，不行。你要哪我嘞？你难道当然快我哪里不听得懂？啊！一吃上我胯子，根本的喊，该他不能再等着。谁要送单官回出去？此地不是拘留之地。为到西瓜里向至于我弄长出来个环境才告诉些单官，那么你个跟李亮肯回不我打出来谁牛到这里再不能吃上我。好了，既然这个样子说了。那么小单官，我送侬回去去吧。慢慢叫。辰光不早了。炒米不人家生日，不是不能打这一套的。也不要再吃了。那么跟你样子好不好？吃一眼眼西施，吃眼菜菜，多吃眼菜啊！来，单官说话来，今朝整个怠慢，侬想弄到回去米也没吃个，来。两高头追过来，金爸爸想再吃噻，一吃辰光一爱，一追不脱这个，一接么接到喉咙啊关着。我个那杯西施，我吃自己口，带上一放。可小单官呢，弄得来一点都不动的。这天几金爸爸了讲，跟个力量是哪个？那么这样讲起，张春梅推出来不让我管，我更搞不好打，要想吐下来，看见张春梅张面孔不大活了。那么咋地做去吧？让婶婶送我，但是西瓜里向我回不来婶婶吧？两个人在想在一条路了。小单官心里好朗句的。不能张出来，才姐们拿去自备去时，吃子2、3块一方。那么老板，我去换衣裳去。换衣裳我送衣裳好吧？出去送2个人。好的。金爸爸到流浪去换身衣裳。头发稍微试一试，这个上去下来换衣裳5分钟光景，到课堂里面觉着不对，下个不对嘛眼皮肿着，眼睛张不开来，腿里温热热。哎呦喂，老送啊！不来是真的？我不能送了。哦。哎呦喂，这个大概有毛病的。没得毛病啊。这个样子啊。我给他2分钟。给他2分钟。哎，我给他2分钟，我马上送医。为这有眼啥个？没得毛病啊。我现在带过只琵琶一个，假使男要送你背了，吹个只琵琶，我会信吧？吃力子，对温子。马正沙发浪向一入头一看眼睛一定没困啥子。张春梅想脚。因为呢，吃到这个胃下子，那么张春梅包药的辰光，分天间呢高了，受了金爸爸到里下去拿菜米，小单官头巾两骨子跟金力量走到这个落地金子给他去摘金子，前面浪下这个是空档，张春梅拿得来2张杯子让才推的，为啥要这个？因为金爸爸今在了唱我代价，我们西亚弄这个金爸爸让你好溜了。那么金爸爸呢？因为猪八哥气势吃得多，所以那个野心发出的足快。小单官人吃得少，但现在晚风发出来，金爸爸杀张出来想脚，乃不到明早早上7点钟，乃不会醒的。那么现在辰光可以好打单官讲高的，单官啊，侬到上海来，叔叔带侬哪能？小单官唔信这样在讲闲话这个，你要注意这个。所以外头那个闲话心不在意，叔叔啊，我厉害，你叔叔对我不错。单官啊，侬是靠叔叔啊？是的。我始终人不到那么大成人生。那么十足大的一个香人，头里头气嘛不样样，我张春梅
当来了多动啊呐，我们白来烫头发，上海不再流人，不吃个毛衣两一里去两插针，还要嘛法国个进口的化妆品，腰里向还要白来蹦擦的跳舞厅。起居嘛我把金爸爸一日三餐到那翻着那虎样，今咱们享受啊，也明咱们茶壶人，我钞票用腾大人，忙内带回家扎身明。那么耳睛花真红，家若真明，不要个轻易去带行。上海滩老家样样有，金发哈小把的米子称，家有头光棍没骗女人，来吃个地方也累。我叔叔个当来像小飞呀，从里不知么来关心，来将来那不等我大恩心，叫女道当家的送狗食，你要信一个诚心实意的好郎君，叫有才有势有良心。将来侬只要是一个有才有势，侬看看我叔叔哪能啊？哎，我嘛，我没开戏过，你们唱戏文，赚了钞票养了那个一家门，对吧？将来可要养我那个一家门。叔叔，你那讲得出这个闲话讲？哎，我跟你年纪太不一头头了哇！一眼哇！侬只有得18岁，我只有40几岁，才会一眼哇！哥哥啊，乖乖啊！今日乃是么中秋节，乃不要菩萨的难为人，我的乃家呼哈如有来接力。侬搞本不好了，侬没搞本哦。老实讲，现在辰光，我不讲侬两级人一对，啥都不好呢？哪能？你那讲得出这个闲话讲？啥个意思讲不出呢？侬叫你叔叔个？对个呀，侬现在叫我叔叔个呀。后来侬搞不之后，侬可要改口啊！改口？侬叫我名字嘛，侬补上一版嘛。侬叫我陈凡，侬叫侬单官。讨得两人勾定好一眼，侬叫我一个头是凡，我叫侬一个头是官，叫凡官。你太口齿子！哪能口齿呢？侬总归要讲的呀。小单官是觉得那个身子骨里要贴出来是呀，外公头来带去叭一口，开了沙发上去，昏得发来这个，婶婶呐！不要叫伊了，不危险了。要到明朝早上7点钟醒。7点钟醒？对个，因为吃到子我个药了。吃到子那啥个呀？阿米鸦片。对个。那口吃的。哪能口吃呢？单官非但是伊吃啥，侬还吃啥的？吃啥个？这个侬杯子里向要包子的，侬吃多少？你现在先困着，侬等一下还要困着个。既然婶婶不能送我，我自家追。他琵琶抢过来，人追到天这里，来人带头一口，今朝一人明月当空。风个不呀，人家屋里向头头悠悠，大家是我来，吃不我不个头油追，我是要带官，想不得，不能骗到该得来，谁是俺个事情啊？追吧，追过来该得
门先生走得了。老早说脱了，搿扇门今朝要里不会开，要到明朝子早浪向再开。啊，明朝开？对个。叔叔，对乖。我到上海的确是拿叔叔这一辈的。对个。但是呢，不能这样走啊。侬中国要搞男人，何必个能样子呢？我打男人，像我是个有生老人家。叔叔，哎，你放我爸吧。哪能放侬跑呢？侬想是侬个上元在。那我也觉着。啪起一手对嘴巴浪将一拳到底，那要无为倾听。